接着清洗机，再来是什么？开始写列供啊，过来吧，嘿，过来嘞，水管，清洗机的水管。可是这个工具箱防水吗？哦，我发现它侧边还有个洞洞，那个洞洞用途是什么？喷枪，还有嘞，电钻放得下吗？电钻也行，再罗赖吧。再讲电极，哦，还有嘞，打勾，那个是什么？老板干嘛？折叠车动小一个车装多少钱？真的假的？跟装高的？可以放吗？你想放什么？这是什么？也是有数据，完成部。前面还有个洞洞，前面有一堆洞洞，这可以说20-30只罗赖吧吧？可以当罗赖把布哦。我说你可以买一排罗赖吧，排多个罗赖吧干嘛？就是可以。想看我开箱更多工具吗？请关注我，注意。